最爱妈妈讲一句讲，妈妈，你做辛苦的，啊，母亲节快乐，哈，点着嘞。下礼拜是母亲节，我要先祝我妈就是母亲节快乐，然后也是她长命百岁，很重要。妈，你再镜头笑一下。好啊，母亲节快乐。要不要送你花？要不要？啊，要。要是点送不送？我到母亲节，祝你。母亲节快乐！你继续啊，继续考。你把你，啊，快快乐乐，过每一天，大家人拢做希望，也来快乐过每一天。快乐，嗯，哈哈哈哈哈，你有欢喜无？有啦，有吼，嗯，哈哈哈哈，啊是，啊你爱祈祷，哦，大家爱祈祷啊，好，好，好，母亲节快乐，母亲节快乐，啊，妈妈，喜欢宝贝哦，哈，啊你嘞，你有甲小姐讲谢谢吧？妈你笑场我哈，你要跟妈妈祝你母亲节快乐，快点来。好，谢谢。母亲节快乐。母啊，母亲节你搞啊，我祝你母亲节快乐哦，一样快乐，笑一笑。再见。母亲节快乐。你办母亲节啊？你哎呦，母亲节快乐！快乐！啊，你较早真辛苦，啊，即摆是真好好来享用啊！快乐，然后爱休息嘛。母亲节快到了，辛苦了一辈子，好好在这里休息。母亲节快乐！谢谢。妈，母亲节快乐！我爱你。感谢你哦，你今天做够了。爱搭车，爱接球哦，阿妈，但是都爱像安尼哦。阿妈感谢，阿妈感谢你，你爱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、快快乐乐过每一天哦。但是拢爱食足饱的哦，安尼才有力，才有元气，才会健康吼。吃的肉我们很欢喜，我们大家都很欢喜，感谢你把我们大家生下来，感谢你把我们大家饲大，感谢你把我们大家读书，妈感谢你。今天拜年母亲节，爱买啥了？